亲爱的街坊邻居们，你们好吗？那我也挺好的。你们还记不记得这个疙瘩汤店以前的老板是我？忘了吧，现在已经不是我了，让我对给那老王了。不过呢，我现在升职了，我是疙瘩汤店旗舰店的味觉总监了。不是你们吹，只要我到下边去检查，发现哪个疙瘩汤的味道不对，我马上让他停业整顿。停业整顿吓人不？哎，不是跟你吹啊，我是老王大侄，老王大侄啊，老王大侄，你喊什么喊？老王大侄，老王大，你比我小一岁，你得管我叫大哥。哎哎哎哎哎，我问问你，你管黄小娟叫什么？大姑。那么你管黄小娟的丈夫叫什么？大姑父。哎。捡我便宜是不是？我捡你什么便宜啊？我告诉你，我现在跟你大姑正在热恋当中。哎呀呀呀！以后我们俩结婚了，你是不是应该叫我大姑父？拉倒吧你，人家同意了嘛，还大姑父？哎呦我要闹死了！拉倒。你没看出来呀？我们俩现在的关系相互之间特别的有好感。哎呀，就差这层窗户纸捅破了。嗯。今天我来的目的呢，就想拜托大侄儿你帮我把这个窗户纸捅破，知不知道，亲爱的大侄儿？哎，叫大哥，大胆，停业整顿。不，你怎么了？我就停业整顿，你尝了吗？我这东西我就停业整顿。我不用尝，肯定味道不合格。喂，哎，怎么？还记不记得我是干什么的？啊，对对对，你是干这个的。我是警犬呐，咱俩聊天别糟践狗行不行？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好好的仔仔细细的用这没有毛的脑袋好好想一想，我是干什么的？你肯定不是打篮球的。请你整顿。我想起来你是干什么的，你是味觉总监。哎，行，嗯，算你聪明。嗯啊，看见了吗？什么？这是我最新研制的疙瘩汤的调料包啊。我如果不把这包给你，嗯，你那疙瘩汤的味儿永远都不合格。哎，知道吗？走了，快，来走，快来走。给钱。我什么东西都没吃，我给什么钱？这是别没吃也得给钱。哎，不对呀，啊，没吃给啥钱呢？咋回事啊？倩儿啊，啊，我问你，你说，钱爷爷平时对你好不好？好啊。钱爷爷对你爷爷好不好？更好啊。所以啊，我现在求他帮我个忙，他愣是不帮。爷爷。这就是你不对了，你和范爷爷竞争这个店的时候，钱爷爷没少帮你，礼尚往来你也得帮人家呀。哎，你整什么？你知道咱帮他就吃大亏了，那个辈儿降惨了，知道吗？降多惨呢？还多惨，他要跟黄小娟我大姑搞对象，我一下子从兄弟变成他大侄儿了。我的心里接受不了。爷爷没事，习惯就好了。哎呀妈呀，这孩子这个倒霉样还和我一样样的呢。哎，问你帮不帮？不帮我就走。哎呀，钱爷爷我教你不行吗？我教你拿我什么再说一遍。拿我不行。你说的根本呢太含糊，我根本听不清楚。听清楚一点，真亮一点，来叫大嘟嘟。我是葡萄啊，大嘟嘟。我跟你说啊，一定发自内心一点，真诚一点啊。
大姑父，哎呀，大姑父，好冷啊！钱爷爷，我爷爷叫你多真诚呢。